你听说过玻璃娃娃或者瓷娃娃吗？但你不知道的是，这种美丽的名称背后却是极其残忍的病痛。他们无法如常人正常活动，只要稍微打个喷嚏，或许就会骨折。起身都需要有人拖着头颅，否则颈部很有可能会折断。他们骨头的坚固程度甚至远远比不上玻璃或瓷器。6岁的佐伊就是这样一个玻璃娃娃。他出生于美国加州，尚在腹中时，他小小的身体就已经多次骨折。医生告诉佐伊的父母，在这种情况下，让孩子降临于世是不人道的。佐伊的情况不容乐观，可能坚持不到出生的时候。佐伊的父母在女儿尚未出世时，就听到了所有父母最不想听到的可怕消息。脆骨症不是孕检能够预料到的，真正能够确诊的时候，估计胎儿已经有28周左右了。无论是引产还是生下来，都是不容易的事情。而且脆骨症的型号很多，且每个人都有差异。这个孩子有存活的可能。母女连心，没有父母愿意剥夺孩子的生命。佐伊的妈妈坚持生下了佐伊。佐伊被确诊为3级成骨不全，由基因突变引起。这种病症极其罕见，生病的几率只有5万分之一。他在医院待了1周才被领回了家里。佐伊的父母看着这个脆弱的小生命，用尽一切方法细心地照料着他。但佐伊还是过于脆弱，换尿布时最少需要3个人拖着他的身体。他稍微一活动，骨头就会发出那种击骨碎裂的声音，然后他的桡骨和耻骨就断了。看到这种情况的佐伊爸爸自责不已。I felt like there was nothing I could do that was right. I felt that就在父母陷入痛苦懊恼的时候，佐伊却发出了咯咯的笑声。女儿天真的笑声让他们心头的阴霾被一扫而空，无论多么糟糕的一天，仿佛都不再那么糟糕。自出生以来，佐伊就经历了无数次手术，直到2岁半时，她出现了颈椎后凸的症状。不做手术的话，会导致体内断头。于是她做了脊柱加固手术，戴上了颈托，直到现在。随着年龄的增长，佐伊渐渐变得强壮了一些，但正常活动仍非易事。她打个喷嚏或是咳嗽一下，都可能会导致肋骨骨折。但神奇的是，只要深呼吸10秒，她自己就可以恢复，甚至不需要止疼药。佐伊的父母会让小佐伊自己做一些运动，好增强她骨骼的力量。佐伊自己也很乐观坚强，她可爱又有趣，而且懂得保护自己，会在别的小朋友挪动她的轮椅的时候喝止别人。她既体贴又富有同情心，会在妈妈不开心的时候对她进行安慰。她就像一个脆弱的小天使，用天真纯真的笑容感染着身边所有的人。佐伊除了努力锻炼体力以外，还需要接受语言障碍矫正治疗。她的嘴部结构出现了一点问题，导致发音不清晰和词序不准确。这种病症并没有治愈的方法，只能进行保守治疗。但好在脆骨症并不会影响患者的寿命，单纯的佐伊可以用1辈子的时间感受生活的美好。可能会有人责怪佐伊的妈妈，在明知这个小生命并不是那么完美的时候，还要自作主张地生下它。但这件事情根本没有对错之分。对于患有先天性缺陷的胎儿，父母的选择是两难的。生下来，孩子未来或许会怪父母，让他们承受原本可以避免的伤痛。选择堕胎，万一这个孩子即便痛苦，也想要一次生的机会呢？我们能做的不是谴责，这也不是这部纪录片拍摄的初衷。纪录片里想要表达的是让人看到这个家庭的乐观和坚强，传递温柔与爱意，给人启发和力量，强大精神世界，而不是去谴责父母的行为，争论对错。世界那么大，还有很多比我们更加艰难的人正在努力地活着，调整心态，珍惜地过好每一天。就像佐伊一样，纵然世界给予我痛苦，我仍报之以歌。父母悉心照顾他在鼓励和陪伴下努力认真地生活。对于佐伊来说，生命带来的惊喜和快乐远大于先天疾病所带来的痛苦。或许在遥远的未来，佐伊能够有和他人一样的机遇。I would not change Zoe. If I could take her OI back, I would never, ever take it back.